爱真的需要勇气。也想看我在操场假装表白，然后卖蜡烛，不好吧？今天我有一个重要的决定要宣布，我大学4年，单身了4年，我马上就要毕业了。我打算在我马上临近毕业之际，我要做一件勇敢的事情。我现在此时此刻很紧张，我可以自己唱一首勇气鼓励自己吗？终于做了这个决定，别人怎么说我不理，只要你也一样的肯定。爱真的需要勇气去面对流言蜚语。现在我打算宣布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我决定不卖蜡烛，我决定